主料：低筋面粉100克，玉米淀粉100克，黄油50克，玉米油40毫升。辅料：盐1克，糖粉60克，熟蛋黄2个。准备时间：30分钟到1小时。制作时间：30分钟到1小时。煮熟的蛋黄过筛，黄油隔水融化，将黄油打发至浅黄色，略微膨胀，加入蛋黄和玉米油拌匀，加入过筛的玉米淀粉和低筋面粉，将粉拌至无干粉，将面捏成团入保鲜膜放冰箱冷藏一小时，将冷藏好的面团取出，烤盘铺锡纸，将戳成大小均匀光滑的小球放上，将小球用拇指压住小球的中间，轻轻按成小饼，烤箱160度预热，将面团全面做成小饼，入烤箱中层，上下火160度烤15至20分钟，烤好后将烤盘取出，晾后即成。烹饪技巧，具体的烤制时间根据自家的烤箱确定，拌好的面粉用手捏成成团即可，不用揉，按压小球时中间略微下深切，这样成型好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